七一游行之后，大约1000个示威者占据金钟道和江乐道中西行线，乱冲乱撞，阻塞马路。行政会议召集人梁振英表示，他深夜在中环揸车，亲眼目睹示威者冲出江乐道中东行线，警员从后追赶，路上有汽车高速行驶，险象环生。这些行为都是罔顾他人安全，一定要制裁谴责。在游行结束之后呢，他们不单止不愿意离开，而去冲去占领香港闹市的主干道。我觉得这些行为呢是需要受到制裁和遏止的。有关的组织呢，我相信我认为他们日后申请一些游行的许可的时候呢，我认为警方必须要将他们这些往迹呢是考虑在内。对于游行其中一个焦点是要求政府撤回逮捕机制，梁振英认为重点不是一味要求撤回草案，而是在立法会表决之前提出新思维。不过有学者就指出，政府强推逮捕机制破坏了咨询制度，不解决问题只会引发更多街头抗争。社民连同人民力量由于政治取态相同，双方要争取同一批支持者，会令抗争更加激烈。大家都要以一个直接抗争的街头行动去表示诉求的。而对方呢，当对方做了的时候，另一股力量可能要觉得应该有些反应，否则的话我的支持者可能会不满意的。所以现在有少少互相牵引，去激化了这种街头抗争 的行动的出现。他认为现时社会上的公民抗命行动仍然在公众容忍之内，而政府和年轻人的沟通太过流于表面，无法增进信任，当局有必要加快回应他们的意见和诉求。香港宽频电视记者李冠如报道。